台北市关心疫苗接种覆盖率，针对之前65岁以上长者，或是这一波中央系统预约50岁以上民众，若还没有接种疫苗的，接下来除了依照原本中央推出的预约系统进行登记外，23号开始也开放市民拨打电话给各区公所进行预约，造福没有网路或是不好操作网路及简讯的民众。我们456个里的里干事都可以来做协助，来帮助你怎么样在中央的系统上面去做预约，这是第一个服务。那第二个服务就是说，有的人他还是觉得这个网络的预约对他有点困难，他想说是不是可以延续我们之前的贴心服务，就是打电话。所以从明天开始，7月23号一直到7月30号，我们用一周的时间，每天只要是上班时间，周一到周五上班时间，9点到下午5点，打个电话到我们的区公所，我们就会把你登记下来。然后呢，我们登记完整理之后，那么会根据这个中央所核拨的疫苗的种类，然后来用简讯或者是用电话直接来通知你。我们原来的12家医院都还是可以继续的来提供服务。所以市民朋友，我们希望说把握这个时间，一个礼拜的时间，让大家继续可以用电话登记，我们来提供这些接种的服务。台北市政府也贴心公告，12区公所的电话一个礼拜内都可以按照电话拨打，透过人员记录资料为来电者分配接种，及早达到群体免疫。记者温俊台北报道。 Home Plus TV 4K 智慧机上盒，数千部强档影剧随你挑，电视轻松看 YouTube， 陪你追剧零时差。立即升级 Home Plus TV， 光纤上网加有线电视799元起，再赚看片金2400，申办首月通通免费，手刀抢办。